大家好，我是小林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大家乘坐飞机的时候，是不是有想过飞机托运的行李该怎么收费的？那么如果我们的行李超出了免费的额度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今天这个视频教你如何避免行李超重，再来教你如何整理行李。大家出门的时候，我们心里有一个准备，我们需要提前的去预约一下我们的行李报备到底有多少。国际航班的规则不同的，共性也是比较少，所以呢，我们要说一下国内的航班共性是比较大的。托运的行李有免费的限额，不同的航空公司，我们的舱位、等级、托运行李的限额都是不同的规定。不过，多数的情况下也是差不多的。国内的经济航班的旅客托运的行李都是为20公斤是免费的，公务舱呢升级为是30公斤，头等舱则是40公斤。大家要注意了，还有就是一种特价的机票，有时候没有免费的托运行李的额度，大家要注意的，超出的部分呢收费还是比较贵的，不要买了特价的票又从行李上给找补价。另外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带孩子去旅行，一般情况下，儿童旅客和成人旅客都是有免费的托运行李。婴儿呢，这里不讨论，不同的航空公司规则差不多，但是带儿童旅客的要按照规定，大家可以把一半的行李分到儿童的免费的行李额中。每次旅行的时候，收拾行李出发也是一样头疼的事情。面对了一堆的行李，要考虑航空公司的严格行李限制，真让人头痛，感觉每样东西都要带，但是呢，行李箱就会超重，不仅能够付额外的费用，拖着沉重的行李旅游还是特别的烦恼。别着急，再分享几个打包的技巧，让你告别行李的超重带来的经济的压力。旅行开支本来就不少，行李超重了，额外的费用会加重我们的负担。不同的航空公司收费的标准不同，中国的航空公司经济舱免费的行李大约在20公斤，但是超过了部分的就按每公斤按照经济舱全票价的1.5%收费。假设机票是1000元，超过5公斤就要额外的付费75元。廉价航空公司的行李证更加的严，春季航空公司套餐没有办法有免费的托运额，托运收费几十到上百不等，超重费用更高的，我们要精打细算每一个步骤，每一个旅行的成本。2. 出行体验大大打折扣，超重行李既让钱包受损，也会影响到我们旅行的体验。机场拖着沉重的行李箱，从值机到安检，再到登机口，路途也比较吃力，特别是大型的机场也是比较烦恼的，也会需要做一些摆渡车，耗亮我们的体力，没有出发的时候就比较疲惫。安检又超重，会引起人员的关注，耗时间的检查，耽误自己的和他人时间。登机之后，我们的行李箱比较小，也不容易放下我们的行李，有的时候容易砸伤风险，放不下呢，还要听从机组安排放到别的地方，去的时候也不方便，影响了心情。所以呢，我们都要准备好到底什么该带，什么不该带。航空公司的行政政策大，预定的机票要仔细的查阅一下官方网，或者是打一下电话，确认我们的免费托运额度是多少，手提行李的尺寸与我们的重量限等额是多少。如果是经济舱免费托运的行李额度和线下的是不同的，20到35公斤不等，那么是亚洲航空部分的航线对随身行李尺寸、重量都是严格要求的。同时要留意我们的托运行李限制，超过规定的范围可能需要付运费。制定的一些详细的行李清单是避免超重的一些关键。先按照衣物、洗漱用品分类的罗列，衣服依旧我们的气候行程安排，选择合适的我们的日用品。
但是超过了100毫升的液体，我们需要托运。电子产品呢，重量还有就是电池的重量要符合航空公司的要求。清完列好之后，除去一些不必要的物品，如一些酒店有洗漱的用品、大瓶的洗护用品，我们要换成小样，这样呢减轻行李的重量。亲子旅游受到了很多的错误打包的方式误导，带娃出行除了要带一些物品之外，还要理顺好我们的归纳顺序，这样能够方便我们整理，同时用的时候方便我们拿取。如果是错误的打包方式，看起来凌乱，也影响我们的出行情况和有心情，同时也容易落下重要的东西。尤其是以下的几种方式，看一下你遇到过几种呢？错误一，行李箱越大，打包容易错。有的宝妈认为，只要自己准备的行李箱足够大，打包就能够轻松的许多。实际上，这样的打包方式是比较错误的。行李箱比较大的话，移动比较困难，增加了出行的不便。另一方面，行李箱很大，打包容易弄得凌乱，拿取物品就会变得不方便。如果是坐飞机出行，更不建议行李比较大。20寸以下的行李箱是不用托运的，大部分的航空公司规定了，不放心的话可以打电话问一下。超过尺寸的还需要托运的，下飞机再去取也是比较麻烦。错误二，能想到的东西都带上。这样的理念呢看起来没问题，但事实上能用到的东西呢也会有很多的疏漏，与此同时也可能会带上一些用不到的东西。在出行前，如果仅凭印象来进行打包，难免会有一些疏漏，一些没必要的重复。错误三，东西带上就可以了，不必要讲究整齐。这样的打包方式比较快捷，也很省时间。不得不说，容易导致找不到的东西情况发生了。要知道的，孩子的需求都是很紧迫，如果家长不很快的给予回应，有可能会带来一些小的麻烦，比方说孩子哭闹，影响到其他的旅客心情。不整齐的打包方式有可能导致东西带上了，但是呢找不到，拿不出来，也影响我们的使用率。实际上打包过程中，我们要借助收纳袋进行规模化，每种物品呢在对应的袋子上面，我们可以写一个标签，这样方便查找。背包、行李包物品的摆放也要注意，重的东西在下面，轻东西在上面，可以保持我们的重心稳定。考虑到了旅行期间可能会碰到很多的突发情况，如身体不适、意外的损伤，我们备一些感冒药、止痛药、创可贴，在我们的包包里面都是可以的。现在考虑到了我们的生活中的电子设备重要性，旅途充电器、数据线、充电宝也是要随身携带的。在旅途中，无论是行李箱是否装得下，家长都要带上属于孩子的安抚物、玩具，也可以是零食，帮助孩子们消磨旅途中的一些等待的时间。带孩子们出行也是非常的不容易的，但是不得不说，旅途给孩子们带来的乐趣、成长都是非常的惊喜的。你们知道吗？空姐为什么总是上下班拉着一个箱子？在机场上，很多人眼中都是一个空姐极其鲜艳的工作，因为他们穿着的衣服呢也比较漂亮，高跟鞋或者是戴着一些围巾，很漂亮。无论是女生男生都是非常好的一份工作。对一般的乘客来说，这些青春的靓丽空姐也是机场上一道美丽的风景线。不管这份工作看起来多么的好，它终究是一份工作，背后藏着辛苦。很多人不理解内情，都是不知道怎么去揭晓。普通人坐飞机带上行李箱就是好的理解，因为坐飞机嘛，不是每天都要回家的，像是出差一样，到一个地方呢，肯定要带上自己的生活用品。空姐拉个行李箱，很多人不理解。普通人看来，空姐或许是一天就能够回家，不至于带一个行李箱上班，但实际上并非如此。空姐飞了这一趟之后，可能要在外地待几天，然后跟着飞机
日期返程，这样他们回家的时间就不是很规律，所以他们要提前准备好自己的行李，放到我们的箱子里面。下飞机的时候呢，他们可以去奔赴酒店，他们会使用这样的规律式的行李箱。也因为空姐的面貌长相是航空公司的一张脸一张名片，想象一下，如果空姐按照自己的喜好随意的去拿一些行李箱，不同的颜色不同的花系，这样呢是比较不好看的。关于我们的行李箱的超重，给大家分享好了吧？你们是不是有了新的理解？以后我们出行呢，带着行李箱大小多少重，或者是超重了，该怎么去省钱，都知道了吧？以后出门的时候也不要担心了，我们行李箱超重会有额外的收费。今天的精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，非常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，我们明天视频再见。